臭妖怪，我们以后还会再见面吗？既然已经入了你们这个贼什么妖谈，不如你教我点法术。本公主还是天赋异禀的修法者。快快免礼，本君知你对我崇拜有加，可也不必行如此大礼吧。你站住，站住！真不愧是个倒霉鬼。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呢？从今往后我们就是朋友了。谢谢你寒生姑娘。哦，这雨是你让他下的吧？你给我遮一下，春妖。你上辈子怕是个魔人的妖怪。你给我，你给我，这是专门投胎来折磨本君的。君上对我情根深重嘛，早就想跟我在一起，还一直口是心非的拒绝我。啊！本王送你的千盏明灯，你可喜欢？本王一开始的目的就是想独吞寒生，做梦。春妖，他是一个凡人，你又何必动了杀气啊？你替他求情。春妖，你千年大劫在即，此劫若不渡，引来天雷，必将身死闻消。寒生，是你在不断稀释他的精气。你们不能在一起，因为你会害死他。春妖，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。八上三是送心上人，你的心上人是我。我之家注定不死不休。上一世我们无疾而终，这一世我们不要再分开了。